今天这消息透着一股让人后背发凉的信号，中东的战火又烧到了一个全新的地方。就在7月29号，埃及地中海沿岸的达米埃塔港突然发生剧烈爆炸，2艘船燃起大火，其中一艘是美国的液化天然气储存船。埃及内阁第2天确认，这是一架无人机干的。这是伊朗战争爆发以来，埃及头一次成为直接打击目标，更意味着冲突正在以所有人都没预料到的方式向外蔓延。先看基本情况，出事的美国船叫 Anagos Winter， 是一艘浮式液化天然气储运船，旁边一艘希腊液化气船也被波及着火。好在港口消防力量反应够快，火势扑灭的及时，没有造成人员伤亡。袭击来源暂时还没有任何方面认领，但埃及官员第一时间把矛头指向伊朗，认为这是革命卫队在蓄意扩大冲突范围。熟悉内情的埃及官员对媒体表示，这表明伊朗革命卫队即使对友好国家，也表现出了更高的风险偏好。埃及和伊朗在这次战争爆发前还秘密开启过沟通渠道，连这样的国家都不放过，说明德黑兰正在重新计算这场冲突的边界。这件事最让人绷紧神经的是它对全球能源运输逻辑的冲击。咱们把地图摊开看，霍尔木兹海峡被伊朗卡着，曼德海峡被胡塞武装封着，沙特阿拉伯为了把油运出去，花了大功夫把石油出口转向红海，再绕到苏伊士运河进入地中海。这条绕行路线虽然增加了运输成本，但至少被认为是安全的替代通道。结果呢，就在苏伊士运河北口不到40英里外，达米埃塔港挨炸了。沙特现在真是左右为难，东边的路堵着，西边的新路也开始挨炸。牛津大学能源专家阿迪伊姆希罗维奇说得很直白，这起事件表明，即使是所谓安全的替代运输路线，如今也可能受到威胁。冲突已经不再局限于某一个地区。这句话的潜台词更让人不安，那些被视为绕开咽喉要道的安全通道，本身也在变成新的靶子。另一个值得玩味的是时机和地点。达米埃塔港不是随便哪个小码头，它是地中海东部重要的液化天然气枢纽，承担着向欧洲输送能源的关键功能。而就在同一天，美军中央司令部刚刚宣布完成了一轮对伊朗的沉重打击。伊朗革命卫队随后用导弹招呼了美军在约旦的阿兹拉克基地，声称摧毁了3架 F-35。紧接着埃及港口就挨了无人机。这3件事发生在前后不到24小时内。如果真是伊朗策划的报复链条之一，那意味着德黑兰正在用多点开花的方式告诉所有人，你的每个前沿据点，每条备用航线都不安全。袭击目标从军事基地扩展到民用能源设施，从波斯湾沿岸延伸到地中海港口，这是一个非常危险的升级信号。美国这边反应也很快，特朗普得知消息后当场放话，这不过是类似事件的延续，但局势会得到整顿。现在轮到我们出手了，我们将狠狠打击他们。但问题在于，狠狠打击的选项在中东已经用了很多次了，每一次都伴随着下一轮更猛烈的报复。从伊拉克7个省挨炸，到约旦美军基地遭导弹袭击，再到埃及港口无人机突袭，整个中东的报复链条正在以肉眼可见的速度拉长、扩散、升级。每多一个节点被卷入，局面就多一分失控的可能。对咱们普通人来说，这时可能觉得远在天边，但能源市场的神经已经被挑动了。达米埃塔港连接着地中海液化天然气出口网络，任何针对这个枢纽的持续性威胁都可能影响欧洲天然气供应预期，进而影响全球能源价格。霍尔木兹被卡，曼德被堵，苏伊士北口又挨炸，3条能源动脉同时出现安全漏洞，这种局面在近几十年里非常罕见。冲突正在从波斯湾和红海慢慢往外渗，那种只要绕开海峡就安全了的想法，正在被一次无人机袭击彻底颠覆。中东这场棋局正在从海湾向地中海方向逐步外溢，每一轮袭击都在拓宽战场的边界，而边界一旦被拓宽，再想收回来就难了。